咱们现在请新凤霞同志和大家见面。同志们，这个凤霞同志啊，近年来身体很不好，您看今天能出席我们这联欢会啊，我们非常之高兴啊，说明他的身体逐步在恢复。但是呢，你看他呀，虽然是舞台上少见了，他最近这一个时间呢，就专心写作，啊，现在已经成为我们作家协会的会员了。这对我们戏曲界演员来说啊，这是一个我很大的光荣，我们为他祝贺。这就是大家欢迎你唱，我担心你的身体能唱吗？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嗯，我今天来很高兴。嗯，先让我祝贺大家春节愉快。我跟丽蓉同志，我们是老伙伴了。对，今天参加这个联欢会，我们没有准备什么节目，我用张五可《花月梅》当中的一个对子编了几句即兴的顺口溜。好，也许说错了。咱们就开始了。哎，那好，凤霞同志跟丽蓉同志为我们说几句顺口溜，我们大家表示欢迎。谢谢谢谢。花开四季皆应景，俱是天生地造成。肥猪拱门真高兴，科学大道皆财神。政策落实样样好，十二大光辉暖人心。二十年远景美如画，举国兴旺日月新。旧社会咱是旧戏子，今天咱是主人翁。赶上新社会，遇上了好年景。咱们两个都胖吧抡墩儿，有100多斤沉。演唱新社会。新凤霞老乐。这一高兴啊，不知说什么好了，因为我没想到丽蓉说出来是肥猪拱门什么的。肥猪拱门接财神，我直害怕。他说的还挺好，是科学大道上接财神，这就很好了。嗯，我应该说是，梦里，你别叫我了。演新戏，送新人，歌唱歌颂共产党，歌颂好前程，向前看真高兴，梦里都要笑出声。新凤霞，赵丽蓉，大家要听报花名，快唱，报花名，说呀，你别笑死我了，我本来呀、啊，我还说要应该唱两句了，叫你这么一说，我笑得受不了了，我不能唱了，因为我今天带了两个学生来，一个是带乐琴，一个是古文乐，大家很熟悉了，这几年他们唱了很多戏，也受到了观众的鼓励，今天借这个机会，下边我让古文乐唱一段《报花名》。热闹听，花开四季皆应景，俱是天生地造成。我的他怎么还不来呀？Bye.
脚直发凉。我还说报就报，报吧，我的五姑娘。正月里开迎春，十四五六，错了，没错。来的六啊，是六六六六六月六看谷小春，打六九头，二月里开杏花，杏子如豆。软妈呀，你又报错了。没错，二月里怎么能够有豆呢？是豆豆豆豆豆腐脑，韭菜糕，还有两个大馒头。三月里开桃花，清明以后后生子去上坟，哭他的舅舅。四月里开梨花，大雨没下透，下不透种高粱，竟出现人头。开始了锅底儿漏，漏了锅撒了米，没有法子熬粥。六月里开河，
就猫啊。软妈呀，你猫什么呀？我就猫啊。软妈，你猫什么呀？我就猫了一个大泥鳅啊。